今日你我两必你，你准备好了吗？不必多言，来吧。大师兄加油。小玉莫急，待师兄胜出便请你回家。阿弥陀佛。到双龙出海，猴子出头，过河拆桥，猴子出头，过河拆桥，我都拆你了，发现我还万年青蛙，我的过河拆桥不拆花。大师兄，我来助你一臂之力。天助我也呀，菊花你们两个吧。哈哈哈哈，这下我可火了，我才是天下第一。哈哈哈哈呀，师兄，师兄你没事吗？小月月，我一点要替我报仇，师兄。好，我一定替你报仇。哦，月月，我的父亲又被你夺走，这是药方，快去弄点药，快去。师兄，你等着，我马上就回来。快去啊！为什么我亲自出阵，师兄还会输掉呢？老天没眼呀！天爷，你是不是在嫉妒我的美貌？马应龙，哦，有，哈哈，这个呀是流传400多年的中华魔，绝对啊，药到病除，菊花永葆青春。我要了，哎，要那个钱了。